那什么样的癌症转眼营养补充品是适合癌症的病人呢？而且你的癌症的病这治疗情况是不是就适合癌症的病人？癌症专属营养补充品呢，其实会根据个人的情况不同而有所不同。最重要是有许多的病人根本不知道去怎么选择癌症营养补充品，通常只知道说癌症营养补充品只有一种安插或者差速这一类的东西，这等营养品。还不知可能还不知道说这些营养品当中其实有许多的种类，每种种类都有每种病患所需要的一些营养补充品。除了这些所谓的热量的营养补充品以外，对癌症治疗有帮助的营养补充品，目前认为最有代表性的就是这些免疫营养补充物。这些免疫营养补充物呢，不但是可以补充所谓的部分的特殊的营养以外，最重要的是可以刺激病人的免疫的一个治疗能力。而这些常用的免疫营养补充物当中，最具有代表性的有五大类，一个就是鱼油，第二个就是支链氨基酸，第三个是一些脯氨酸的生态，第四个是抗氧化剂，第五个是一些多糖体的一些免疫营养补充物。所以免疫营养补充物呢，就如同刚才所提到的，它可以刺激我们的，可以调控我们的细胞激素的产生，来活化我们身体里面的免疫细胞，包括自然杀手细胞、细胞毒杀的一个 T 细胞，或者是所谓的 LAK 的细胞。另外呢，它也可以抑制肿瘤宿主的免疫抑制因子，也就是说，使得肿瘤宿主本来免疫受到抑制的情况下被活化。然后呢，也可以呢，针对肿瘤直接产生毒杀作用，包括这些免疫营养补充可以引起肿瘤的凋亡，抑制肿瘤细胞的浸润。而且最重要的是，它可以增强肿瘤细胞被免疫系统辨识的情形，进而使得免疫系统能够很快的辨识出肿瘤细胞，进行所谓的免疫铺张的动作。而免疫营养补充物当中，其中最常使用的就是所谓的鱼油。一般来说，我们在身体里面呢，会有一些发炎反应的一些促进物质，而且这些发炎反应的促进物质呢，有时候呢会造成身体内的免疫受到抑制。那其实这一类的所谓的引起发炎跟免疫抑制物质的，通常是所谓的 Omega 6的脂肪酸。而 Omega 3的不饱和脂肪酸，其实它比较少引起发炎，最重要的是它也可以减少免疫抑制物的产生，也就是说它可以调整所谓的发炎的反应。因为这些 Omega 3不饱和的脂肪酸呢，其实它还可以抑制肿瘤细胞分泌一些所谓的前发炎细胞激素，进而使得呢原来的肿瘤细胞影响的食欲跟蛋白质分解跟休息时热量消耗增加的情形有明显的改善。因为呢它也可以抑制所谓的蛋白质分解因子，会使得肌肉的质量损失的情形减少。那这些给予以后呢，会使得病人的食欲会有一些改善。进而可以改善病人的体重，因为我们目前认为这些不饱和的脂肪酸，特别是鱼油的 EPA 当中，有一些很好的生物的作用，就是它可以增加肿瘤细胞膜的流动性跟稳定性，进而调控肿瘤细胞内的一些讯接受体跟讯息传递的一个讯息，使得呢肿瘤细胞能够自我凋亡。因为呢，它也可以调控免疫的细胞的一些活化，然后呢，也可以使得呢，也可以使得也可以使得一些肿瘤的一些化学药物的或者放射性治疗药物的疗效增加，进而达到抑制肿瘤生长的效果。而目前来说呢，这些不饱和的脂肪酸呢，可以从所谓的一些天然的食材，包括鲭鱼、鲱鱼、淡水鲑鱼、沙丁鱼、鲔鱼跟深海鲑鱼里面来取得。而目前对于肿瘤来说来讲，这些鱼油它其实可以减弱与癌症相关的消耗，也可以促进免疫的机能。最重要是它可以停止或者反转体重损失的情形，因为呢，它也可以调节身体里面的一些发炎反应。最重要是它也可以单独使用鱼油，对于某些癌症的病人来讲，可以延长存活时间。但是这个结果并非所有的癌症病患都是这样子。最好目前建议是跟现在的抗癌治疗做一合并的合并使用会比较好一点。第二个常用的免疫营养补充就是支链氨基酸。所以支链氨基酸就是一些氨基特殊的氨基酸，包括白氨酸、异白氨酸跟缬氨酸。这些东西呢，其实这些特殊氨基酸呢，其实在我们一般的饮食当中都可以获得。但是呢，因为癌症病人病情上的需要，可能需要比较多的补充物。而且这些支链氨基酸呢，其实它的主要作用就是维持身体里面蛋白质的增加，
促进氮的平衡。另外呢，它还可以抑制癌症二病时的病人的肌肉蛋白质的流失，可以减少病人肌肉的消耗。另外，它可以促进蛋白质合成，增加病人的白蛋白合成。另外，它可以还原骨骼肌的分解，使得肌肉分解的情形会下降。最重要的是，它可以减少病患的早期的饱足感，会使得病人呢吃食物少量就饱胀的情形会有明显改善。另外呢，它也可以促进病人食欲，使病人吃东西的情况会有改善。好，第三大类常用的免疫营养补充就是脯氨基酸生态。脯氨基酸呢，其实这个这样的中文是叫做脯氨基酸，并不是有边读边没边边通边的麦油氨酸啊。脯氨基酸其实是一个身体里面本来就会自行制造的一个氨基酸，它其实是一个非必需氨基酸，但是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下，特别是在身体罹患重大的疾病，或者是一些接受一些重大的治疗，包括手术、放射线治疗的时候呢，身体里面的组织修复或者是免疫系统活化，都必须要再额外更多的脯氨基酸的供应。而且脯氨基酸呢，其实是快速分化细胞，包括肠胃道黏膜细胞、肠内细胞、免疫细胞、淋巴球、巨噬细胞的燃料，因为它也是合成 DNA 蛋白质还有重要的物质。而化学治疗所造成的肠胃道黏膜的伤害、免疫系统破坏以及正常组织的伤害，都是在的都需要更多的脯氨基酸来提供这些肠道黏膜细胞、免疫细胞跟受损细胞的修复。而脯氨基酸呢，除了是可以帮助细胞的修复以外呢，它也是许多细胞重要的来源，它可以提供细胞里面的发电厂立腺体的能量，使得立腺体呢产生一定的能量，使得细胞产生蛋白质的合成跟核苷酸的合成，使得细胞可以得以重新修复。而我刚才所提到，癌症病人呢本身因为食欲不佳，所以呢会造成蛋白质的摄取减少，进而使得身体内本来可以自行合成脯氨基酸的能力会下降，进而使得身体里面的存量的脯氨基酸会减少。但是加上病人呢可能因为治疗、化学治疗、放射治疗，或者是说因为一些手术的治疗，或者是因为一些所谓的治疗所引起的相关的并发症，发烧、口腔黏膜破损，都常会需要更多的脯氨基酸来供给身体的需要。这时候会因为说身体本身的制造不足，再加上身体本身因为生理病理的需要更多的氨基酸，造成如此的情况下，会使得身体里面血中的脯氨基酸的含量会有迅速减少的情形。这时候如果能够适当的补充一些脯氨基酸，可以减少肠胃道黏膜的伤害，最重要是它可以促进肠胃道黏膜跟口腔黏膜的修复，可以另外也可以因而减少治疗引起的一些腹泻、肠胃道黏膜的发炎。而脯氨基酸呢，就像是一个加油的油枪一样，提供这些肠胃道黏膜细胞跟免疫细胞的一个能量，使得这些肠胃道黏膜细胞跟免疫细胞就像车子加满了油一样，可以跑得很快，可以发挥它正常应有的功能。因为呢，目前也知道说脯氨基酸呢可以促进神经细胞再生，改善一些化学治疗所引起的神经病变，包括草酸铂、太平洋紫杉醇和欧洲紫杉醇造成的周边神经病变，具有预防这些神经病变的产生的可能性。另外，脯氨基酸生态呢本身还有增加抗癌的免疫力，就像刚才所提到的，它是免疫细胞包括所谓的巨噬细胞、淋巴球的一个能量的来源，所以补充适当的脯氨基酸给免疫细胞，可以使得这些免疫细胞的免疫能力会增加，进而使得这些免疫细胞辨识癌细胞能力会增强。另外呢，也可以降低癌症病患因为治疗所带来免疫力下降所造成的感染的风险，可以减少病患发烧感染的可能性。